大家好，我是燕子，今天为大家开箱什么呢？那今天为大家介绍就这个康宁的600毫升的保温瓶哦，等等，首先就是不例外，我们来看一下箱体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上面说什么。好，我们来看箱体，这个康宁的600毫升的保温瓶是陶瓷不锈钢超真空保温瓶运动瓶哦，因为燕子非常的喜欢，最近迷上了露营，都是在准备露营的，我们家的帐篷都还在那边，真的是傻眼猫咪。这个是从家乐福买的，家乐福它的价位刚好有特价，价位是599块台币哦，非常的便宜。然后它是800毫升的，然后燕子就是最近迷上了露营，它含个布套，我有拆过哦。它这个我选的是黑色的，蛮好看的。还有一款是粉红色的。这个瓶身是88×88×213，口径是53。重点是重量354克。我们等一下测量一下，剩下的就不用看了。这个产地是中国。外是它的外漆，它的内是陶瓷涂层，中央两层就是304的不锈钢，中央真空隔层。来看这保温，如果热水是85°C，大概是1小时；那如果是66°C，就可以保持6小时。冷的话，保持7°C是1小时，然后15°C是6个小时。那我们在开箱之前，我们来讲一下燕子为什么要买这个热水瓶。那因为燕子最近都迷上登山露营，就是虽然没有出门，就是一直准备登山露营的东西。这热水瓶就装热水，做一个保命水。什么是保命水呢？那就是把这一瓶水装满，就是如果在山上有失温的现象，就赶快喝里面的热开水，就可以迅速的恢复。就是把这个水带上山，是并不会喝的水，然后又把它带下山。那我们到底什么时候会喝这一瓶水呢？那就是我们在山上都喝到完全没有水的时候，就是需要水的时候，这时候就是需要喝这一瓶水。山上已经发生一些不好的事情，在山上困住了，那就是要等待外界的救援的时候，就是需要喝这一瓶水的时候。所以燕子把它称为保命水。来开箱，它就是打开就是马上就看到一个很漂亮的水壶，它有附赠一个套子，也是看起来蛮有质感的。好，就两个哦，好，塑胶袋剥掉，好，丢旁边。这个是他们公司的帽骨，下面是燕子并不喜欢有瓶盖的，下去可以快弹出来的，可以快速喝水的，这些燕子都并不喜欢。因为如果没有扣好的时候，那在背包里面把一些保暖的衣物都弄湿了，那在山上都湿了，没有办法换备用的保暖衣物，那在山上就死定了，得到高山症的几率就很高哦。好，打开来，瓶盖，这个有垫片可以防止水漏出，然后里面就是陶瓷的涂层，有保温的效果。它是400公克，再把水灌进去再测量一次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水壶，现在刻度是 1.3 公升。好，我们把水再给它灌下去，看它是不是有800毫升呢？毫升吗？哎，水快满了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我已经灌到极限了，水已经快满出来了。这个水壶刚刚刻度是1300毫升，现在差不多到500毫升。1300毫升减掉500毫升，差不多就是等于800毫升哦。所以它这个是800毫升没有错，它没有骗人。好，把盖子盖起来，
那个水太满，把它喝掉一点点，以免它满出来。那现在测量一下它会不会漏水，这是最重要的。然后等一下再称一下它的重量，把它转几，就是不要漏，开始摇晃看会不会漏水。燕子已经把盖子转很紧了，好，再把它打开来看看水有没有溢到旁边那个瓶口盖上面。哦，锁得非常的紧。燕子看一下有没有漏到这个瓶口盖旁边，目前燕子是没有看到瓶口盖有漏的痕迹。看一下这个边边瓶口盖都没有漏出来的痕迹哦。好，我刚刚看这个瓶盖里面有写它是用304不锈钢制作的哦。好，再给它锁回去，称一下它的重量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好，把它锁紧，然后把它的套起来。好，套起来，把它套起来。套起来的质感是这样子，这个质感蛮好的，燕子蛮喜欢的哦。这个行李秤，称它现在装满水的状态是几公斤呢？大家看一下，是 1.2 公斤。那因为燕子是一个比较会想很多的人，所以我就想到是不是要准备一个保温瓶，然后装热水，就是马上有一瓶热水可以喝，就可以减少高山症的发生哦。多一份的准备，就少一份的风险哦。保温瓶的影片就到此结束了。这个并不是替他打广告，是燕子纯属就觉得它好用，分享给大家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此结束了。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不要忘了订阅、分享及按小铃铛哦。我们下一集见，谢谢大家的欣赏，就这样子，拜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请订阅、分享及按铃铛。我会在每周不定时推出新影片，我会带你去很多好玩的景点走走看看，就这样子咯。记得点赞、按赞、分享、转发给你的亲朋好友知道，因为这就是个 YouTuber。拜拜。好，就这样子哦，拜拜。